那我在这里再一次感谢你们。我去年的时候，那个张志，那个这也说过了，的时候我是那个突然间得了病毒肺炎，就是我那个整个状况都是要发烧啦，要咳得很厉害。那晚上12点钟呢，我就赶快去那个医院那里，见了医生，等了6个小时，我就咳了6个小时，那个胸口到这腿就都是痛的。后来那医生就马上给我去照那个 X 光的时候说，哎呀，你个肺有个白眼哦，你下午再来照这个电脑那个扫描。我就说那再去照的时候，他就说要跟我说你有一个黑影，就把我吓到了。那我说那怎么办？他说你回去等那个专科医生的通知吧。那我也没办法了，就回去等了2天以后，他就给那个接那个信件的时候是什么看到我就25年安排我到25年才见那个医生。我说我都哪有那个命来等到那么久啊。后来我就通过朋友的介绍，我又去看了中文大学那里去看那个附学院那个教授，看了以后呢，这效果还是有一点的。即使在吃那个药，已经吃了半年，中西医一直吃到那效果差不多好一点的时候，可能是因为吃了那抗生素太多了，把那个身体那个状况已经把你的身体里面已经很那个，就是怎么说呢，反正是有气没有神的那种，就是我一直拖吃了半年，反正我所有的工作其他就说我是很喜欢到外面去工作的。我在自己上班之前，我还要做其他工作，但是我全部把它推掉。我的朋友都问我说，你干嘛？怎么的？工作怎么辞掉了？我说不行，我身体太差了。他们都担心我，都很关心我，打了电话来问我。我就跟他说了，就是后来呢，一直拖到今年的那个5月份的时候。就是可能引起身体状况太差了，那个平常女士们那个尿道炎是很正常的，是不是？但是我来的那个尿道炎呢，就把我吓得很厉害，就去那个上厕所的时候，就是像水一样的流的，那个都是很新的那个血啊。当时晚上那天刚好是打台风，8号台风，我要去医院那里，要是去等了5、6个小时。后来要吃抗生素，就是我也不知道我吃了多少个疗程的抗生素了。直到我那刚好1个月以后呢，那个身体状况就是也好一点回来了。但是要回来1个月这样，我的气管发炎，我看了中医西医都没有控制，晚上睡不了觉。后来呢，我的亲戚说，不如你到上面来，我就去东莞那里去过，刚好是端午节。去打了3针，就再吃了6天药，就把我那个人已经不咳嗽了，但是我那个人已经是像半条命了，我走路都是飘的。后来呢，回来的时候刚好满姐就打电话给我，她说你公司我现在家用的公司很好啊，那个产品很好，那个阿冰姐他们都吃了，效果都很好啊，她的脚都不痛了，还有那个。他精神面貌都很好，你就来看一下吧。当时我的心态是这样的，我就是那个人是就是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会去解决的。我不是说怕那个钱是怕那个时间，我就是把我的精神面貌找回来，我要去上我的班，还要去做我想做的事。后来呢，我就说好吧，我就那天就跟他约了上来，他就跟我阿笑就跟我说了那个产品的那个。介绍产品我听，后来再进到里面来听了这个产品那个介绍，还有那个分享，就看到我很震撼。我说哎呀，这么好的产品是这样，那么好的产品我要做试下。我就说我也没有说问价钱什么的。阿笑就说，要不要拿一套？我说拿，就拿了一套。我吃了3天，以后，我的精神面貌就是马上改变回来了。我去上班的时候说，那同事问我，咦，今天的状态不错哎，平常我去的时候都是那个脸都是一点精气神都没有的。我说是啊，我吃了，经朋友介绍我吃了一个
那个肝细胞那个胎回素很好的，他们就问我这么好吗？我说是啊，要不要试一下？他说那多少钱啊？我说多少钱啊？一瓶就是3380，哇，那么贵呀！他说你怎么舍得？我说我那么舍得，怎么舍得？我告诉你听，我去中文大学附学院看的时候，看2次医生，就花了1万来块钱。我用一瓶东西3340，我就可以改变我的整个面貌精神。我说你说贵还是不贵啊？后来呢，他们也是说半信半疑，但是经常说他说哎呀太贵了。我说你贵的话，那你就慢慢等吧。我说有个同事，他经常去看医生，每个月都看医生。我说你只是现在你不吃，你现在养医生，将来一样是养医生的。我看你跟我的年龄相差都是同一年，但是精神面貌都是很差的，都是那个脸是乌青的。但是你太相信医生，不相信其他的营养品的话，要是有机会给你，你不要的话，那就只能自己承受，是不是？再一个呢，就后来我说这么好，我到公司来再了解，后来再跟他们满姐们他们去了那个马来西亚，回来以后，我就决定加入这个行业，就做了医生。后来我就叫我老公叫我先生吃，他那个人是很顽固的，是老顽固来的。我就跟他说，我说介绍给他吃，他说不吃，我说不吃可以，但是你现在他是有那个心脏病，因搭桥还有2条是不通的，还有呢他是还有那个糖尿病啊，打了2支那个胰岛素。就是晚上呢，他睡不着觉，晚上他老是起来像老鼠一样起来吃东西。我说你干嘛老是起来吃东西啊？他说我肚子饿，他一吃一块饼啊，吃点东西。但是呢，吃完了以后呢，他晚上一直都不睡觉的。每天我早上起来上班的时候，他就跑回去睡觉了，搞得他那个人啊，精神面貌啊，那脸色是很差的。就是说他那个60来岁的那个状况就像70多岁一样，那个皮肤很燥的。我说你不吃，你吃精神好了，可以去旅行啊，你想做你的事，你不吃，你这样维持下去的话，你的结果就是去老人院的。就说我们也不能长期这样服侍你，是不是？每个人都生活方式。后来呢，他就可能给我吓到吧，他就开始吃了。他吃了药以后呢，就精神面貌都好了很多，那个皮肤啊、精神面貌都好了很多。他之前的没有的，都状态都回来了，晚上也可以睡觉了。早上起来，我就回来，他有时候就回东莞去嘛。后来呢，他又回来，那天晚上我经常回来的时候，他晚上10点钟睡觉，早上还在。醒起来还在那个床上睡觉，我说还是不错哦。他只吃2粒，他不敢吃多，一吃2粒。后来呢，他看了这种状况的话，就给他吃。每天早上我就拿一杯水，我吃的时候就拿去给他吃。我说你不，他就是说，哎呀，你真麻烦哦，每天都拿药来喂我。都这样一直吃到现在到3个月以后呢。好像在10月份，他是7月份开始吃的。那个医生检查的时候去抽血化验的时候，他说医生打电话给他说这个糖尿病已经降到6度。哇！你说是不是很牛啊？这个产品？是。就上了我8月份的时候，我回了我乡下，看到我侄女，她那有肾病。肾病它是遗传的时候，它的那个肝也是有那个多囊肿的。后来呢，我见了他，我就去探望的时候，他在医院，因为那水胀嘛，水胀要靠那个抽那个水出来，不然是很胀痛，那个肚子胀的。后来呢，他就想混肾呢，他也混不了，因为那个肾呢，
是肝在连在一起的，要换一个人就是积那个肾给你，也不可能积那个肝给你，是不是？那就没办法了，那就这样，反正走的时候就抽血。我就看的时候，你们知道想象那个熊猫眼，那熊猫那个眼睛啊，它就有这么乌青乌青的，一个脸上都是青乌青乌的那种感觉哈。后来我就说，我就叫他看了以后，我外甥女了嘛，我说你吃这个是相当好的，对你的病情有帮助的，因为他有这种病最怕的是高血压，因为我妈妈，她是我妈妈遗传的，我妈有，还有我大姐也有，还有我哥哥也有，他的弟弟也有，都是因为这个高血压高血压之后引起那个血管爆裂就走了。后来我就跟他说，你先吃，你的其他病不用说，先吃把你的高血压控制下来。要是你不能控制的话下来的话，就像你弟弟这样，就有爆血管，像你舅舅一样爆血管就走了。我说后来他弟弟也在跟你说，姐姐你吃吧，吃了你就有个机会，不吃你就没有机会。后来呢，他说好吧，我吃。他第一天吃了，过2天打电话给他，我说怎么样？他说还可以。他不敢吃多，因为他是肾。阿笑当时的时候，我跟阿笑分享这个事，阿笑跟我说，他是肾病，不能吃多，最好是1粒开始，等得实验了再慢慢加上去。后来呢，我就说叫他吃1粒，他说阿姨还不错，他吃了1粒，当天晚上他就可以睡觉。因为当时他不能睡觉，因为那个眼睛都是乌青的嘛，都睡不了。后来呢，他就吃了1个月，1粒吃了1个月以后，我跟他视频啊，看到他那个脸上的乌青也没有了，那个黑眼睛框这些全部都没有了，就是他的脸啊都是，他脸上都是还要正常的那肤色回来。他很高兴，他弟弟都很高兴。这个月呢，弟弟打电话来就说，后来呢，他再加量就说现在吃到2粒到3粒这样。他还每天最主要的是他去做那个就是洗肾嘛，痛的很痛的。他现在吃了他不痛了，他吃了那个洗那个肾都不痛了。他就说这个月呢，他就打电话来叫阿姨帮我再拿3颗回去。就是他爸爸也是，就是我姐夫嘛，他有那个，真的，这个张扁会说了，我就说的时候我就停不了。那这次的分享就到这里啊，谢谢大家。